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小秋，我现在出发去超市那边，我想着早点去买菜，然后去买一些面包做三文治给孩子们吃。孩子们说昨天看到前几天李姐过来的视频，他们也想吃三文治，所以就早点起来了，今天快点才行了，不然的话待会怕下雨。挑了好多菜呀、早点去买菜，菜也比较新鲜。三金早上好，待会吃三文治啊，过来，出去等，出去，跟彪哥出去下去玩，下去溜，彪哥，待会上来吃三文治啊，快，绳子，绳子，他想给我了他。三文治已经做好了，来咯，开餐咯，开餐咯，来拿出去啊，佩奇可以吃了啊，半斤也有，我们半斤也很幸福，放在碗里面它非要叼在地上来吃。佩奇好吃吧？嗯，妈妈的没肉的也好吃哈，你看雨辰，他的是加料的，跟佩奇的是两块肉的哦。半斤，你吃饱了啊？老爸吃早餐啦。好吃哈。好吃哈。半斤，我们走了啊，带佩奇和雨辰上课哈，晚上回来啊，拜拜，拜拜。他也好想跟着去啊，这家伙！我还做了两个三文治，是给姐姐还有浩浩的，打包过去。走喽，半斤在上面喽。这家伙，半斤，拜拜，拜拜，半斤，拜拜，别叫了啊！知道了，早点回来啊！叫我们早点回来哦，走吧，快点。赶紧呢，孩子们得上课了，感觉又开始耳鸣了，估计昨晚也是没有休息好，这几天都是吧，所以耳鸣的比较严重这两天。早上很早去买了菜，还买了饺子皮，买了肉馅，这一个三文治就放冰箱吧，然后要下午才放学。饺子已经出锅了，哇，看起来好亮哦，这次包的好整齐啊，尝一下尝一下，孩子们待会下课就可以尝到了这个饺子，还有姐姐。出货一万，如果没有出货，那就当场。雨辰吃第几碗饺子？第三碗。第三碗。他吃的停不下来了，雨辰。你刷满了，游戏照样结束，臭游戏，怪我刷满了敢录啊！你他奶奶，你这个气！佩奇也吃了两碗是吗？我们已经吃饱饺子了，现在我和彪哥先去仓库那边，要提前过去发货了。因为昨天阿龙他在视频里面讲解了如何在店铺里面，在他的店铺或者他的那个账号里面如何下单，所以呢今天的订单呢也比较多，提前过去，今天他店铺有100多张订单哦，早点去，忙完了早点回来，晚一点还要接浩浩呢。每天进进出出都要5块钱吃一次哦。已经到了仓库这里了，现在开始忙了，准备要打包了。感觉好多天我都没有过来仓库这里了，因为这段时间都是彪哥在这里帮忙打包。好久没有听过这个打包的声音了，而且连续响这么久。
打出来的，这些订单都是阿龙店铺里面的订单，然后还没有打出来的还有一部分的订单。主要我最近我店铺里面的这个产品呢，不知道为什么我挂不了我自己的橱窗里面，就是它好像是头条里面的橱窗呢已经整改了，所以呢我接下来要问一下客服我的这个橱窗要怎么挂我自己的产品，昨天研究了好几次都没弄到，所以呢彪哥封箱子，我来放这个明信片，然后待会封箱，这样子分工合作比较快。放明信片的速度慢了点，张数多。赶紧打包，打包的一身汗了。好热，牙膏基本上都已经打包好了，现在就差不多要打这个精油了啊。精油是要分开来打包，因为它瓶子呢，这个外包装的这一个盒子稍微要软一点，它跟那个牙膏的盒子不一样，所以这个呢要单独两瓶两瓶组合打包，就是用那个气包袋缠着，就缠在一起这样子，避免运输过程压坏嘛。今天大部分卖的都是牙膏比较多。恭喜阿龙店铺里面的订单今天大卖了，他的货好卖，我也开心。好了，继续打包，接着打包完，赶紧加油啊！打包完了要回去接孩子们下课了，待会要赶紧，快四点钟了，要接浩浩。都已经打包好喽，终于忙完了，好乱啊，都已经叠好了。快点说他马上到了，我们先堆放整齐先。接到浩浩了，现在去上课，哥哥没来接你。和浩浩下课了，准备吃这个三文治，这是我上午做的。看我吹一吹，吹一吹。孩子们好期待啊，吃三文治。喜欢吃吗？喜欢吃。喜欢哈，看到就喜欢吃是吧？孩子们就喜欢吃这种，看到就想吃，看到就想吃，看着啊，会不会烫啊？浩浩吃三文治，还吃饺子，哇，满满的一大碗饺子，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好吃啊！下次阿姨还做不做好吃的给你？真的真的真的！你们喜欢吃就好，待会吃饱了我们休息一会就出去运动一下好吧，啊，休息一个小时，晚一点出去打打篮球或者踢踢足球啊，好不好？孩子们好喜欢我做的饭菜啊，还有做的这些饺子啊糖水，他们都很爱吃。